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黄斌。今天是2024年12月27日。今天跟大家聊一聊中国新一代空中作战平台首飞。昨天也就是12月26日，中航工业在成都向全世界公开了中国新一代空中作战平台。在一架歼20飞机的伴飞下，一架体型庞大的新飞机横空出世，迅速成为世界的焦点。中国军工人给主席131周年诞辰日献上了一份厚礼。我今天呢，就跟大家来聊聊这件事。为什么我说这是中国新一代空中作战平台呢？因为我们现在已经不能够简单的用战斗机、轰炸机这种任务来定义这架飞机。这架飞机应该是集成了战斗机、轰炸机、预警机的能力于一体，具有强大的多任务能力。因此呢，称它为新一代空中作战平台更符合它的身份。这架飞机公开，说明在未来空中作战武器的研制方面，我们已经走在世界前列。我们根据这架飞机在歼20伴飞下飞行的视频，可以看到这个飞机的几个特点。第一，这架飞机大。歼20伴飞明显看到这架飞机的长度和歼20差不多，但是翼展它有歼20的 1.5 倍左右。这架飞机采用了类似歼20的翼身融合的扁平升力体机身，那再结合它的体积要比歼20大，那么它就创造了巨大的机体空间。机体空间大，搭载能力就强，任务载荷就多，航程就远。我们根据歼20机体大小和任务能力推测，这架飞机它不加油的航程能够达到8000公里，保守估计它舱内载弹量能超过15吨。第二个特点是什么呢？重。那你怎么看出重呢？因为这个歼20、歼16、飞豹这几款飞机的起飞重量都是30多吨，那这几款飞机的主起落架都是单排的。昨天这个新飞机在飞行的时候，它有放下起落架飞行的视频，可以清楚的看到新飞机的主起落架是双排的，因此我们可以判断新飞机的起飞重量很重，结合体积比歼20大那么多，我们估计它的最大起飞重量可能会接近60吨。第三个是什么？是炫。这架飞机的气动布局很酷炫，它没有垂尾。网上很多人说它是飞翼构型，我看更确切的讲，它是个双三角翼升力体机身融合的构型。就你看它飞机那个机腹能够看到它那个图，对吧？基本上看出它是个双三角形，像一片树叶一样。那么所以它这个整个我们看到，从这个飞行的视频看到来讲，我们能看到它很大、很重、很炫。那这背后呢还有很多的门道。但是我相信呢，随着时间的推移呢，这些信息呢逐渐都会公开出来。但总体上来讲，我们现在在这种新一代空中作战武器的研制方面，我们已经走在世界前列了。你像在30年前，我们当时的状态是什么？叫望尘莫及。我们看西方欧美那先进战斗机，连人家影子都看不见，所以叫望尘莫及。1998年3月23号，我们歼10首飞，我们就掌握了主动控制和电传飞供这种先进战斗机的设计制造手段以后，这个时候叫什么？望其项背。因为歼10是和 F16一个级别的，人家前面还有个 F22， 所以你是望其项背。等到2011年1月11日，我们歼20横空出世，那这时候我们就和美国和西方叫什么？叫平起平坐，叫并肩齐驱了。那现在我们这个新一代的飞机一首飞以后，那基本上我们是遥遥领先了。所以你回过头来看咱们这个中国军工人还是很给力的。我们从
1949年刚开始搞的时候，我们洋丁、洋灰、洋铁，我们基本上没有什么像样的工业能力，然后我们迅速的在这种仿制的基础上，我们掌握了初步的航空作战武器的制造能力。然后80年代我们开始搞歼十，在歼十的牵引下，我们把整个飞机的这种设计制造的能力锻炼起来，然后到歼20，整个我们现在已经起来了。所以这个我们现在这个军工能力啊，所代表的这种综合科研能力其实是很强的。我自己是个民营企业的这个创始人啊，我其实蛮不同意这个很多人经济学家讲的国有企业没有效益，国有企业这个没有创新力，做不成什么事情。你到国庆阅兵你去看一下，通过广场上的海陆空天各个军种的武器装备，不都是我们这些军工集团国有企业搞出来的吗？这个事实摆在这儿，你还能够简单的说否定我们这种国有体制在这种重大科研项目、重大武器装备这方面所做出的贡献和努力吗？所以这是非常不负责任的说法。因此我觉得啊，这个成飞这次把这个新一代的飞机拿出来，再一次向全世界说明，我们在新一代作战武器的研制能力上已经走在世界前列。中国军工集团、中国国有的这个科研力量，不是说不行，还是非常行的。这是我们独特的竞争优势。正因为我们有这个独特的竞争优势，所以老美呢才想一切办法要从舆论上、从意识形态上来瓦解你。对，我们自己要清楚这一点，对吧？当然我们要现实也看到它确实它存在一些问题，但是你得实事求是的讲，你不能够把这种国有企业、特大型的国有企业和这种小规模的这种民营企业所谓的传销好掉头去对比。你应该对比的是什么？中航空业应该对比的是洛克希德马丁，对比的是波音，对吧？那现在看来，洛克希德马丁有没有把6代机先于我们搞出来呀？对吧？没有吧？我们把它搞出来了，那就说明什么？我们现在这套机制从大的方向上来讲还是可以的。当然我们也实事求是的讲，这个世界上的事情呢，没有完全完美的理想化的东西。你说它有没有问题？它当然有问题，但是我们要看主流。所以我非常的反对那些经济学家一棍子把我们这个打死，说我们这不行那不行，没有创新力。没有创新力，这种代表着人类工业能力最顶尖工业能力这种先进战斗机，为什么我们歼10、歼20、歼16，包括最近试飞的这种，我们一个一个的都出来了？那你如果说这些东西能搞出来，你能简单的说我们的能力不行吗？所以这是立不住脚的。所以我觉得啊，12月26号中航工业给全国人民献个大礼，这个大礼背后呢，其实有很多很多的故事，你可以从不同的角度去解读它。但总的来讲，我们现在在这个军事工业能力上已经处在世界的领先地位了。好，关于这个话题呢，老黄就分享到这儿，希望我的分享能够启发到大家，也欢迎大家关注我的视频，拜拜。